工作人员 po 了一张和火箭少女的合照，虽然只有七位成员，但诡异到不行的妆容发型依然引起网友热议。曝光的七人造型和过去有明显的不同，亚米剪了眉上3公分的短刘海，徐梦洁发尾染成金色，配上艳丽的大红唇，赵娟盘了10公分高的发型，整个人瞬间老了10岁。李子婷和赖美云眼睛一大一小，照片里只剩孟美岐、吴宣仪幸存，惹得网友吐槽：原谅我不懂时尚，丑到哭。芒果捞新闻，希望少女们重新走回清新路线吧。报道。